那你看到这啊蔬菜青菜，这菜色变那外销，最近这云林西的这边有这啊相关的这国菜市场加这民间合作，用这真空包装啊个套套的问题，会当延长时间用船啊运出去，将这云林的这小白菜加这藤椒菜外销去澳洲。药材采收后进行真空的预冷，再透过调制室的保鲜袋包装，就当延长药材保鲜的时间超过三十天。因为药材类无法长时间保存，过去人外销拢是空运，但运输的成本高，无符合成本。现在合作社和民间业者突破保鲜的技术，将药材透过转运外销到澳洲东北方的马绍尔群岛。就是用真空运，把整个环节做起来，在最后用气条保鲜的袋子来把它封装，可以延长又稳定的供应，长距离的运输，可以我们未来的叶菜类可以不用空运就可以达到我们目的地。国菜生产合作社表示，空运和海运成本一公斤差七八十块，虽然调起时的保鲜袋比一般的塑胶袋也贵五倍，但运用在蔬菜外销成本上，一公斤的蔬菜只要开一块。对蔬菜农会表示，保鲜技术的进步，希望一旦带动未来蔬菜产销转变。空运的成本比你菜都还贵，所以现在我们突破了这个瓶颈之后，哈，咱把这个只要啊，外国难听，咱就用船运的方式，用港给咱做这运销成本。持续的去扩展其他的市场啊，那我们当然也希望更多的我们的合作社场或者是农会或者是出货者，能够注重保鲜上的技术。那主要是台湾收购水分含甜度高，那等到运输无控制好保鲜，那出问题外销市场就无法度持续。但现在一旦透过保鲜技术的加持，延长收购的寿命，原来是拄上生产技术无好时，就会当有更多销售的管道，继续有你报道。